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羽球选手李子珍。因为哥哥的关系，所以才选择打羽球。对，然后打了之后就也很热爱，所以就一直打到现在。最后一次怀疑自己是在大二的时候，就是那时候2年没有成绩，然后就想说是不是该换跑道。但是后来因为哥哥就跟我说，如果现在放弃了，10年后你也没办法回来打。所以我就跟自己说，如果还热爱，那我就坚持下去。2019年的第2次排名赛，然后打冠军那次，因为那时候就是其实已经准备不打了，就是那时候就在想说，如果这次再没有成绩，因为已经2年没有成绩，然后就想说再这样的话就不要打球了。后来就突然打一个冠军，对，然后因为那一次在场上，其实我是很享受比赛，因为我把它当成最后一场球赛，所以那时候的感觉是真的很快乐，就是没有负担，然后没有压力，然后就是尽情的发挥，所以那一场球印象很深刻。我好像一路坚持，虽然跌跌撞撞，但是一路坚持到这边达到了一个冠军，就是对自己一个肯定，就觉得坚持下去是对的。他教会我很多人生的道理，就是我很喜欢一句话，就是最重要不是你从运动中得到什么，而是你成为什么样子的人。其实你一路跌跌撞撞的时候，你要很多心态去面对它。我觉得这是如果我之后不打球，我还可以沿用我的人生，然后还有包括自律啊，包括当一个选手要自律，然后很相信自己，很多心态层面，我觉得都对我的人生是很有帮助的。不要忘记正在追逐梦想的你已经闪闪发光，不管结果怎么样，我觉得就是已经成为最好的你了。女孩上场2，加油加油加油！